大家好，我是玉松天津人艺。今天市场新到几颗老庄高干腊梅，咱看一下树形还是非常漂亮，现在满树花苞，品种是素心腊梅。咱看一下下面的龟，特别的圆，特别的漂亮，龟的粗度也是在20来公分左右，树干粗度在12-13公分，树枝茂圆也是非常的漂亮，满树花苞，再过几天就能全部的盛开了，非常不错，特别的清香，像这种马上都要开花了，花苞满满，非常不错。来看一下，像龟在15公分左右，粗度也是在12-13公分，总高度在2.5米左右。看一下树形还是非常漂亮，这几棵高干腊梅有个庭院别墅放在里面，还是非常的高端大气啊。这个季节刚好是赏梅花的季节，这批腊梅全部都带有玫瑰，像也是在20公分左右，玫瑰粗度都是一样，都是在12-13公分左右。看一下这几棵还是非常漂亮的，现在都是满树花苞，有个庭院别墅种植在里面，还是非常的好看，开花也是非常的清香，腊梅也是非常的耐严寒，室外都可以过冬的，它是非常的耐严寒的，不是不怕冻的那种，冬天可以室外庭院种植，既可以赏花，这个花也可以用来泡水喝的，也非常的不错。看一下整体玫瑰还是非常的圆整，特别的漂亮啊，这几颗高干腊梅还是非常的不错。看一下这边，这边也是腊梅哈，规格就稍微小一点，这个粗度的话都在4公分左右，高是在2.23米，树形也是非常漂亮，每一颗都带有玫瑰，无论大小下面都是带有玫瑰的，现在也是满树花苞了。看一下花苞也是非常的大，再过段时间就要开花了，天气暖和它就开花早一点。腊梅也是非常的耐严寒，室外都可以过冬的，是在我们北方都是可以过冬的。梅花香自苦寒来，它是非常耐寒的一个树。哇，有喜欢这种梅花老庄的朋友哈，可以下方评论区留言哈。咱这里一颗也是批发的价格，非常的不错哈，大小规格全部都有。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